前段日子，台湾演员狄莹的儿子孙安佐在美国被捕，警方从他美国家中搜出了手枪以及上千发子弹。更严重的是，他在学校时还和同学开玩笑，说要扫射学校。虽然在美国持枪是合法的，但是这种玩笑却千万开不得。因此，美国警方在三月的时候把他逮捕入狱，按照美国法律，偿付$100,000将孙安佐保释移转到移民署。因此，狄莹为此忙得焦头烂额，卖了豪宅求儿，八月份还要再次远赴美国为起诉做准备。狄莹出生演艺世家，家父很早就逝世，因此为补贴家用，他很早就出来混社会。他为人豪爽讲义气，因此结交了很多挚友，圈中地位更是相当于梅艳芳，是大姐大级别的。2000年的时候，38岁的狄莹才诞下伊兰英，是标准的高龄产妇，因此夫妻两人对这个孩子格外的看重，甚至到了溺爱专制的地步。他曾经在台湾很火的综艺节目里大方分享自己的育儿之道，我一天盯着吃饭7个小时，再如学业上，如果孩子的成绩低于80分，他就会打孩子打到屁股开花。